萬方。百花觀淚眼謝民望，國土碧血未乾。江山叫轉希望，為求盛世升天堂。捨身感恩報答亂世於情黨。清顺治2年，明朝覆亡1年，满清虽然能够入主中原，但是民心未稳。摄政王多尔衮为了粉饰太平，决定把前朝公主和驸马迎接回京，并且为他们举行盛大的婚礼，借此宣扬满汉一家，稳定民心。斟杯裏月光，兩心知萬言。要是这一刻能够永远停留，只要这一刻就是永恒。长平，且相看，且相望，風霜往復，破浪過三江。不要闭上眼。希望今晚闭上眼之后，再睁开眼的时候，也能够再见到你。捨身感恩報答亂世於情黨，誓顯永伴長平合作。江山叫轉希望。